像我们现在检查电压是否正常，模式、空速，然后方位是否指向的航线是否协助了，速传信号是否正常，基本上都是没问题的话，我们就点自动，自动了，这个模式显示自动了，最后解锁。我们现在的话控是一个关控起飞的一个状态，就是如果就是说没有紧急情况的话，我们是一般情况下我们是不开控的。什么只是紧急情况啊？就比如说就是你降落的时候有个人呐，降落下面有个人，或者是降落下面有个车什么靠近了，或者是降偏了一点点，对吧？你就可能要开控，就是人为接管一下，自动把它接管，然后人为降落。现在高度已经到达30，我们垂直高度设的是40米，40米，马上到达40。40到了过后去往第2点，然后空速会前拉电机会增加，空速会增加到15以上，基本上后面的电机基本上就停转了，然后就保持一个空速是在19的一个状态，保持一个空速19的状态。现在我们就是2号点，它已经完全切换过去了，前往3号点盘旋点。盘旋点的话，我们这个盘旋点是盘旋到250米，就是与航线的高度是一致的。盘旋的话，可能就是说，因为我们盘旋盘的比较慢，让它慢慢的爬，也不是那么很费电，就是盘的慢的话也比较省电吧。盘旋半径的话，我设的是100，基本上它就是盘旋出来是一个圆。高度的话，现在是马上120。空速也是正常的，就是在19左右。我们空速设的就是19米每秒。这边的话，我们是可以看见它的一个状态啊，就这一状态是可以自己调出来的，一个横滚呐、俯仰呐，还有飞行高度啊，就离家的距离啊，还有一个是飞行了多少公里了空速啊，相对高度啊，就相对于飞机现在地面的高度、起飞位置的高度，基本都是可以看得见的。然后这个时候的电流、电压还剩95%的电马上就快还有1圈，基本上就可以盘旋到250米。它盘旋到250米，它是以某一个这个点切点过去。现在这一圈还到这里过后还盘不到250米，可能还要再来1圈。现在已经盘旋到250米，就在这里的位置，基本盘旋到250米了。但是它不可能就直接马上过去，它会到达下一个点，一个航线的某一个切点，这个位置有一个切点的这样过去，进行转弯过去，去往4号，还是某一个点的切点这么过去。然后4号的我是拖到这里，与5号点之间这个航线基本上属于垂直的。如果我不把它拖的话，就是这样直接一个斜着过来，
它这里就会出现一个小锐角于这个航线，这样它就拐不进去嘛。所以说这个4号点它的存在就是为了让它不要出现这个小锐角。固定翼转弯的话，你现在可以看见，基本上是不会到达这个点的。它是这个点，它的周围是在100米的100米，它的航点半径是100米，就是到达100米了，它就开始到达100米，它就认为到这个点了。好，现在我们已经开始在拍照了。拍照的话，前期还是会慢慢的靠近的。重叠率的话，我们也是给的比较大，它是一个模拟的一个范围，模拟照片的时候一个覆盖范围。等它跑完那个图可以等它跑到下降的时候再做这个手法就行。这个地方就是一个覆盖延伸，我们画航线的时候可以看得见一个覆盖延伸，就是出来转弯150米出来转弯，而这个拍照的里面它基本都是就是 KML 我们往外扩了100米，然后再出来150米进行一个转弯。它这个航间距的话是100米的样子当时，然后我因为转弯不够，我就给它进行了一个跳转航线，交叉飞嘛，就是1飞2飞3，这样的话就保证它的一个转弯半径是足够的。的话基本上就属于飞完了，然后的话就是去往返航保持高度这个点，这个42号就是我们就设了返航保持高度，跟航线的高度是一致的，250米。如果我能确保就是这两个之间，没有障碍物，我可以让它降一点高度。如果就是你不能确定的话那你就是最好的话就是跟返航保持高度一致，就是跟航线的高度是一致的返航点。返航保持高度这个点最好就是跟那个航点的高度是一致的。然后现在的话就去往盘旋渐高的点，因为盘旋渐高这个点返航保持高度是42号点，它是250米。然后盘旋渐高这个点的话，因为我这个地方我能确保它是安全的，我设的是65，它两个点之间设的有那个高差嘛，两个航点之间的高差。如果就是说，它能在这个距离两个点之间的距离中，如果能降到65，它就不盘旋；降不到，它就开始盘旋。现在就是它没降到65，它就开始进行在盘旋渐高的一个状态。那盘旋的话，因为空速基本上是收了油门在跑空速的话应该是比较大的现在呢，基本上就是属于它会过冲个几米，过冲个7米到8米的样子，因为它收了油门，然后全空速是在20几，相当于会过冲个几米所以说就是适当的高一点然后这个时候它就是要去往这个44号点两个点之间的一个切点，还是以某一个切点过来，这个一个切点过来。然后现在的话就是开始进行去往最后一个点，最后一个点我设的是30米，它应该是降不到30米的，降不到30米，然后就开始固定翼返航。只要那个飞机在飞机在离家150米的样子，150米好，多旋翼返航，它就开始只要那个飞机在飞机在离家150米的样子，我们设的是150米，150米它就开启固定返航模式开始，提前刹车，然后启动多旋翼，然后进行降高。
现在这个情况，我们基本就让另外一个伙伴看一下周围是否有人，有没有人呐、或者有没有车啊过去啊。如果有人有车的话，我们就开始紧急情况，就是接管一下飞机，用遥控器手动控制一下，人为降落。没有的话，我就让它自己降落；没有人的话，我就让它自己降落。好，现在降落过后，它开始进行慢慢收油，进入一个怠速的一个状态，然后再开始上锁。一定要等它电机停转了，我们再过去就是碰飞机。